麦斯去戏院与汪小菲离婚后，他20年前曾交往过具俊晔，在续前缘结为夫妻，收获各界祝福。两人结婚后，偶尔会透过社群低调放闪。具俊晔也经常在公开场合提及与爱妻相处的点滴。具俊晔近日还为了保护老婆而杠上汪小菲，展现了对妻子的百般呵护。不过他并非与大 S 所有的旧爱都不合。日前具俊晔搭飞机准备回韩国时，在机上巧遇黑人陈建州，黑人随后透过社群晒出两人的合照。具俊晔还用手指指着一旁的黑人，展现俏皮的一面，也凸显了双方的好交情。由于大 S 和黑人年轻时曾交往过一段时间，因此这张合照曝光后也立刻引起了热议，网友们纷纷大赞具俊晔真的很大方，而且两人的笑容很真诚，看起来不像是装出来的呢。